11月27日，艺人高以翔在浙江卫视《追我吧》录制过程中意外离世，该事件引起社会广泛关注和议论。12月2日，在家人和经纪团队的护送下，以翔已经回到家乡。意外发生至今，我们一直沉浸在悲痛和自责之中。我们深感对不起以翔，对不起高爸爸、高妈妈，对不起所有爱以翔的人。事发当天，在征得家人和经纪团队的同意后，我们发了两则声明，公布了以翔去世的消息，表达了悲伤和愧疚之情，并承诺承担相应责任。当时以翔家人的最大心愿就是让他尽早回家。从事发到12月2日，我们和家人及经纪团队一直陪伴在他身边，这两天也在积极妥善处理各项后事。没能守住最好的以翔，只希望能够护他安静走完最后一程。在以翔回到家乡大陆部分的后事处理暂告一段落之时，我们决定公开相关情况，并永久停播《追我吧》节目。